最后一期了哈，决赛了，你知道，我真没想到我真的能进决赛。我当时说我要一路敲进总决赛的时候，不是这么想。决赛了，我觉得我必须要讲点我真正感兴趣的话题了，就是谈恋爱。我这一季怎么搞的？我都到决赛了，我竟然没有讲过谈恋爱。我明明最擅长讲谈恋爱，而且我就真的喜欢谈恋爱，我根本不喜欢脱口秀，我就喜欢谈恋爱。我从小就这样，你知道吧？而且我谈恋爱特别投入，从小就是这样，我都不用真的谈恋爱，我只要开始暗恋别人，我的学习成绩就会直线下滑，从全校第50马上掉到第500。我妈说咋了，这孩子你是不是沉迷于游戏了？我当时想说是爱情这场游戏。他也不知道怎么办，就想各种办法，然后就天天逼我喝牛奶，天天逼我喝牛奶，结果越喝成绩越差，因为他不懂，牛奶喝的越多，我的身体发育就越好，我身体发育的越好，我就越想谈恋爱。而且我谈恋爱有一个原则，就是我一定要主动的追求别人，因为我只想和我配不上的人谈恋爱。就是当我和我男朋友同时出现的时候，我不想听到别人说什么他们两个看起来好般配啊，这是男才女貌，我觉得不好听，你知道吧？我希望大家看到我们的时候先沉默，然后过了几秒钟说这个女的有点东西哈。还有好多这种劲儿的东西。这是我的梦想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想谈恋爱真的太好了，谈恋爱就是怎么都是好，不管你谈得好或者是不好，都一定是好事。就如果你谈得很顺利，你就很幸福很开心，然后你最后就顺利的结婚了，你知道？然后，但是如果你谈得不好，也是一件好事啊。我从小就一直在幻想，如果我男朋友出轨了，当街被我抓到，该是一件多么爽的事情。就是我这辈子就没那么有理过，你知道吧？我可以站在道德的制高点，无情的指责他、侮辱他，他没有办法说任何事。他见到我的时候，那一瞬间一定很慌张，眼神里都充满了恐惧，你知道，说话都开始结巴，说你不要误会，我们只是朋友。这个时候我根本就不听他说什么，我一甩我的秀发，然后 BGM 就在我身后响起，就是那种噔噔噔，为所有爱执着的痛。什么这是？这多好啊！这才是生活。你说你谈恋爱图啥？不就图个热热闹闹吗？所以我跟很多女生一样，谈恋爱的时候都喜欢逛街。不一样的是，她们都是和男朋友一起逛，而我是自己逛。我就不信我抓不到。真的。失恋也不可怕，没什么；被抛弃也不可怕。你们看过电视剧吗？你们发现电视剧里每一个人、每一个女主角走上人生巅峰，都是从失恋开始的。就是她都是先是被抛弃、被伤害、被欺骗，然后就突然就奋发图强，换了一个发型，知道吧？然后就每天发愤图强，变得又有钱、又漂亮、又成功。所以每次我朋友跟我说：“杨丽，我男朋友好像在外面有人了。”我都说：“恭喜你呀！啊，姐，你好日子在后头呢。”但我觉得说了这么多都白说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觉得我已经没有资格谈恋爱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不会有人再爱我了，因为我最近睡觉开始打呼噜了。可能我很早以前就开始打，只不过这几年一直没有人有机会听到。谢谢你们啊！你们不懂，打呼真的是一件很可怕的事，它是一切浪漫的终结者。你看，女生打呼就跟公鸡打鸣的原理是一样的，就是都能让一个男人瞬间清醒。前几天吧，因为进了决赛了嘛，我就很开心，然后我就想说叫几个朋友去喝酒庆祝一下，然后我就喝的有点多，结果就有一个我特别喜欢的男生送我回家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第二天的时候，我就衣着整齐的独自在床上醒来。然后我就给那个男的打电话，我说，首先是这样的，我非常敬重你的人品啊，我说以后你在我心目中就是一个大写的人了啊，但是我依然想问你 why
What happened? What's wrong with you? 他也很诚恳，他说我本来也想了说要不要来留下照顾你，毕竟你喝了那么多，你知道吧？我感觉你要睡着了吐了再把自己呛死。但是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没过几分钟你就开始打呼了，而且你越打声音越打声音，我觉得这么粗壮的喉咙，应该是呛不着了。但是。他说：“你怎么能打那么大声？你知道有一个电影叫《集结号》，你看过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年纪轻轻，我还没有谈恋爱，我就开始打呼了 ？Why? What happened? What's wrong with me？ 你们是不是想不通我为什么要一直说英语？因为我不光要打呼，我还要打广告。这个广告还顶啊！我靠！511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。”真人外国老师1对1教学，青少儿的时候来学，长大以后连打呼都是纯正的 English。现在下载511 Talk APP 还能免费试听。我终于念到商务了，1季了，这是我第1个商务，别人都念过，就我没念过。我想说，我一点商业价值都没有吗？反正这个比赛呢，也马上就要结束了，就这场演出应该就是我这个比赛的终点，但是我会让它成为我人生的新起点。我以后人生没有比赛，我只有2件事，就是谈恋爱和念商务，而且这2件事排名不分先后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杨丽。